昌哥，走开！你在干什么？你知道吗？走开！昌哥什么意思啊？你在干什么？知道吗，龙？警察马上就追上来，他们是快艇，用不了几分钟就到这儿，我们全得完蛋。现在必须得有一个人牺牲，你说牺牲谁？昌哥，你这么多人都不牺牲你的人，我的人哪个没有用？最没有用的阿慧，但是船是他们的，江都是他表哥的，他有什么用？他干什么的？你知道吗？阿龙，先把枪放下。哥，把枪放下。阿昌对我们这么好，你拿枪对着他，为了一个女人。看清楚了，省厅下达通缉令。你广勤的朋友会不会见你还是未知数呢？现在普天之下能收留你们的就只有我们兄弟俩。如果你们非要走，我保证你们前脚走，后脚就被警察盯上。平房呢？你他妈的趁人之危是吗？当然了，兄弟一场，我也不能把事儿做那么绝。你要想安全离开，我给你指条明路。你啥意思？快说啊！我明白，我能不能做你们那个生意，不取决于你。关键是在咱们伟哥，只要你给我们留一个配方，我保证让你们安全离开。陈老板，谭老板，一路辛苦了。哇，这一看这气质，这就是大名鼎鼎的化学家黄宗伟黄教授吧？谬赞谬赞。你好，欢迎欢迎。两位大佬，接你们的人没完成任务，二位竟然能自己找到这里。不是凡人啊！先做第一步，加热。手套。用我的吧。哎，好嘞。加热完以后，再做我说的第二步就可以了。好嘞，我喘口气。